告诉你啊，以后在家做红烧排骨，千万不要直接下锅就烧，那就是大错。今天教你一个小技巧，烧出来的排骨不仅酱香浓郁，而且肉质一点也不柴。其实新鲜的排骨是不需要焯水的，你只需要加入1勺面粉，给它抓拌均匀，然后再用清水浸泡10分钟。这样做既能洗去里面的脏东西，还能让排骨吃起来更加的软糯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你给我一个小红心，鼓励一下吧。非常感谢。锅加少许油，倒入排骨，开小火炒出排骨表面的油脂，这样才能使排骨吃起来一点也不腻。然后加葱姜2个巴掌，不能吃辣的可以放2个干辣椒调味，只需要放1包这种调制好的红烧酱汁，你再也不用担心炒不好糖色，烧出来的排骨又苦又甜了。翻炒均匀后，再倒入1罐啤酒去腥增香，一定要加入开水没过排骨，盖上盖子小火炖30分钟，然后大火收浓汤汁即可。这样烧出来的排骨酱香浓郁，软烂入味，越吃越想吃。最后告诉我，你学会了吗？